喂，老婆，哎，老公，什么时候回家？我有一个乘客的东西掉到我车上了，送过去就回去。好的。你好，我是哈娜佩亚，我是一名出租车司机。我老婆是一名老师，我有2个孩子。这辆车是我2016年全款买的。我以前就喜欢开车，结婚后家庭稳定了，买了这辆车，转行当起了出租车司机。哈娜皮啊，你今年还得参加那个雷锋车队的吗？我每年都参加雷锋车队。我明年高考都会参加爱情车队，免费服务高考生。我的妻子是一名物理老师，她平时特别注重孩子们的文化学习。2个孩子最喜欢和他们的妈妈一起做趣味科学实验，好奇的不得了。每次听到全家人的欢声笑语，都让我感到十分的踏实和幸福。